来说它这个法式睡姿，法式睡姿，举起手来 ，interesting 啊，他这个双管猎枪，你怎么回事嘛？摸了一下摸不得是吧？他这个双管猎枪是最长的。一脸不情愿，一脸不情愿。胖几，胖几，胖几。来，哈尼玛也跟着出来，进行标准的站岗姿势。这个也是标准的站岗姿势。我去看一下傻狗子，傻狗子还在睡觉，憨货，他都好久没跑去这上面了的，又去了上面了。哎，他这个怕的特质还是改变不了啊！来，下来，傻狗子，傻狗子，下来，快点！这个憨货，最近这几天，路旁边在打那个石墙，然后大伯他的新房子在搞装修，外部装修，人就有点多。这憨货又开始跑到山上去了。本来前面他都只是在那个我们，至少还是在我们房子里面，在那个房子里面的弄子里面，怕死鬼。你是个怕死鬼哦，怕死鬼。怕死鬼。阿美丽卡翘臀。憨货，这个又开始睡了。这个也开始睡了，好，你也去里面睡吧。下午出去放羊，你先睡一会，等会搞点东西给你吃啊。出发，今天看能不能把他们赶到石山下面去。这两只还不愿意走，傻狗子这家伙，只要每次以为我暂时不会走了，他就会趴个坑，然后休息。哎，这只小羊是我叫它小老鼠的，羊妈妈基本上已经没管过它了，只有回羊圈的时候，然后羊妈妈才会给它喝一下奶。出门必不管它的，不过它也好，它真的就是那种随遇而安，它随便找一只羊，大一点的羊，只要比它大的，它就能跟着一直跑。哎呀，真的搞笑的。这新一批的这几只是真的能够开辟新天地啊！本来在那个山上的2分钟不到跑到这边来了，这里再下去就是别的村了。哎呀，真的牛掰呀！我靠，太能跑了，吃个草都不安分，难怪长不起来肉。
马象大咩在吃着一动不动，现在都估计又分成了至少3批。本来新一批是有9只的，这里只有5只，那就还有4只在那边，然后那个上面就是老一批。老一批估计我估计又会分成2批，哎，难顶。好，他们还知道汇合，不然那我到时候找起来就太麻烦了。虽然有傻狗子，但是也懒得跑啊。啊，这里都没住人了，2户人家。都搬家搬到外面去了。5点半了，白手他来接我来的，嘿嘿。哎呀，但是小黑没来，小黑不知道去哪里了。傻狗子的话是一直跟着我，反正那家伙不知道从哪边过来了，笑死了。这是一片很大的竹林，好，他终于找到路了。哎呀，新油条们好像准备回去了，都成气球了。老油条们我都不知道去哪里了，开始一直是为了防备他们去别的村子里面。估计老油条们又是去吃自家的红薯藤了。哎呀，我们要是昨天都还是全部一起的，今天这群直接先跑下来，从山上跑下来，然后那群没跟上，就分开了，有点小尴尬。小黑也还是没有让我失望，也来接我了，哒哒哒哒。他们还在那里吃2点多出来的，也挺好，多吃一点。下班，回家。老油条们已经回去了，刚刚问了一下家里面，这批回去那就是正式下班。傻狗子现在不太想跟他玩，这是难上加难，害得魔力转圈圈。这个今天没有参与，现在暂时没参与，很好。他一参与又是挨打的。傻狗子，还手啊！你把它按倒在地上啊！傻狗子，按住它，把它打趴下。哎，傻狗子暂时没有兴致。啊。